大家好，我是龙儿。我是万万没有想到，在柿子里面撒上一把花椒，作用竟然这么厉害。原来还有这么多人不知道，既省钱又实用呢。学会了你也赶紧回家试试吧。柿子和花椒是非常常见的两种食材，那么把它们搭配在一起，到底会擦出什么样的火花呢？很多朋友都不知道。首先，我们准备适量的柿子。现在正是各种柿子大量上市的季节，也是柿子价格最便宜的时候。这个时节的柿子既新鲜又好吃，深受大家的喜爱。同时也有一件事情让大家非常烦恼，刚买回家的新鲜柿子口感发涩，非常难吃。而对于给柿子去色的方法也非常的多，但是实用的却没有几个。今天来给大家分享一个懒柿子的做法，去色非常快，1天就能吃，并且方法非常简单，一看就会。挑选柿子的时候，我们也不要随便拿，要挑选形状大小差不多的柿子，并且要保证表面是完全完整，没有任何损伤。除此之外，我们还要看一下柿子底部叶子的颜色，如果出现叶部脱落，或者是上面发黑发霉的情况，就不建议购买，因为那种柿子说明已经从树上摘下来许久时间，甚至已经导致变质了。还有最重要的一点，不管柿子有多好，如果上面贴了标签，也尽量不要购买，因为柿子是吃的食品，把标签贴在上面，想要把它完完整整的撕下来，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儿。有时候我们把柿子皮都已经抠烂了，标签都不能被完整的取下来。我们再试一下，用温水将标签打湿，接着用手指搓一搓。就算是这样，上面的标签依然搓不下来。如果是软柿子的话，用手这样搓，柿子早就被搓坏了，甚至于我用指甲去抠都抠不下来。且柿子被我们这样一顿操作过后，看上去就已经没有食欲了，所以遇到贴了标签的柿子最好不要买。柿子挑选好后，我们把它放到盆子里面。要知道柿子长在树上的时候，风吹日晒，上面非常的脏，所以在做懒柿子之前，我们一定要先把柿子清洗干净，接着再加1勺盐。直接用水洗是洗不干净柿子的，加了盐之后，用手轻轻的搅一搅，拌一拌，让食盐充分的溶解在水里面。因为柿子的根部，也就是柿子叶的地方，很容易藏一些虫卵或者是其他的脏东西，所以一定要在洗柿子之前，要先把柿子放到盐水里面浸泡5分钟以上。泡的时候还需要将它的叶片朝下，这样来浸泡，这样可以更好的把叶片里面的虫卵和脏东西浸泡掉。泡了5分钟后，现在我们就可以将柿子用手搓洗干净了。柿子里面含有特别丰富的维生素以及其他微量元素，营养也是十分丰富的。常见的做法有直接将它压成柿饼，晾干了来进行售卖，还有一种就是脆柿子、懒柿子的吃法，只要能把其中的涩味去除，新鲜柿子可以说是秋季最美味的水果啦。洗柿子的时候，我们把盐水倒掉，再换清水多洗2次，每一个都要仔细的搓洗，像这样就洗干净了。洗干净的柿子，我们先用纸巾将表面多余的水分擦一擦。擦好后，先放盘子里面备用。接着锅里面倒入大量的清水，把水烧开后，用碗盛出1碗开水，将开水倒入一个干净无水无油的大盆里，往里面加入3大碗开水，大碗小碗都可以，水的多少根据柿子的多少来定。接着再加入1碗凉水，
如果水还不够的话，就继续加入3碗开水，1碗凉水，也就是说凉水和开水的比例是1:3。做懒柿子，这个水的比例非常重要，所以大家一定要记清楚。懒柿子对于水的温度要求比较苛刻，稍有差池，做出来的懒柿子都会有一个天壤地别的差距。下面最重要的一步来了，准备10几粒家里面用来炒菜的花椒粒。花椒粒不需要太多，大概10几粒就可以。然后把花椒粒放在柿子上面，可以用筷子轻轻地搅一下，让花椒完全的浸泡在水里面。加了花椒粒之后，可以让柿子达到一个快速去色的目的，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，大家不要忘记了，并且要保证每一个柿子都被完全浸泡在这个热水里面。接着往上面盖上一个保鲜膜。如果你做的懒柿子比较多的话，比如说5、6斤、7、8斤这样子，我们就一定要准备一个大缸或者是大铁盆，最后用大塑料薄膜将它盖在上面，一定要让柿子处于一个比较密封的状态，这样才能达到更好去色的作用。为了让盆子里面一直保持一个比较恒定的温度，我们可以把它放到有地暖的地方。北方的朋友家里面都有地暖或者是暖气片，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们尽量用棉被将它包裹起来。家里面的棉被不好用的话，也可以用比较厚的棉服将它包裹起来，这样才能具有更好的保温作用。这个方法看似简单，但却非常管用。一般情况下，以这种方法来给柿子去色，第2天就可以吃了。这样脱色的柿子吃起来味道细腻甘甜，特别好吃。最重要是方法还非常的简单，可以说没有任何的技巧与难度。如果你也喜欢吃柿子，那么不要再犹豫了，今天就去买上几斤柿子，试一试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个懒柿子的做法吧。今天懒上，明天就可以吃了，方法既简单还特别的实用。最重要的是还没有任何的技巧与难度，一看就会了，比其他给柿子去色的方法要好太多太多，并且所用到的材料也是家家户户都有的。喜欢的朋友赶紧试一试吧。喜欢我的分享，记得点赞、关注加收藏哦。那么本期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